你继续讲落去。我要讲的是，假使讲，这个人若是着安尼死去，这嘛是件好歹代志。我对于毋捌面试即句话，是无抱一点仔希望的。安尼，你敢有同意我的话？袂顶啊，已经应承咯。伊已经演戏。安尼，你甲我讲，即摆应该就想来继承那不勒斯的王位咧。哦，那你背哦。哦，那你。是突尼斯的王后，住伫遮离远的所在，有伊的所在出发，来到遮，结果有去海印食去。一部分的人幸得生存，幸得生存。伊这到底是啥物话啊？无错，我拿这个祖囝是突尼斯的王后，但是伊嘛是那不勒斯的苦君。两地之间相差足济路程，你敢知？这个路程是遮尔远，每一步拢会叫着克拉贝尔，那你可以再回头。是科拉利贝尔。克拉贝尔，那你可以再回头。你看，伊困去就敢死去共款。假使讲，遮每一个人要做那不勒斯的王位。嘛绝对袂输哦，迄个困去的迄个。我希望你嘛有甲我同款的想法，你敢知影我的意思？我知影。安尼，你对你的好运气，佮有啥物意见？我会记你有串到你阿兄普罗斯比的话。是吗？我尔下是。较早我甲我阿兄的下骹手人是伫咧同款位置。结果，即摆伊拢伫我下骹做代志。但是，伫你的良心，良心伫咧啥物所在咧？你看你的阿姊倒伫咧遐，就敢若土共款，伊困到敢若死去共款。假使讲，我摕我一支称心如意的称，会使叫伊永远调我，知影无？你嘛照我的模样，甲你的称对着讲彩罗，嘛会使叫伊永远困去。好朋友，我要将你的真心作为我的朋友，就敢若你得到伊拉共款，我嘛要得到我的那不勒斯。但我做了讲以后，一定找你灌输你。来，互阮做伙亚亲，等到我甲手压起来时阵，你嘛将你的心对着讲彩罗的耳孔。起来。朋友，于是你 ，your friend 即将遇到了 dangerous， 所以派我来保全你的性命，否则他的计划将会失败。当你酣然熟睡的时候，有人爱是真的大大的阴谋，这实在的毒手。如果你想要保全你的性命的话，赶快醒来吧。
不要再睡了 ，Wake up，Wake up！ 安尼，红景下手啊！上面把红啊！怎么回事？你为什么把他伤？我踮伫遮守护你的安时啊，有一间咱听着一声出大声的声音，敢若讲有，是师啊？对。你毋是嘛是互迄种声惊醒的吗？咱听足惊吓的。我什么声音都没有听到。那一定是种妖怪嘛，听了嘛惊的声音。小柔，你刚刚听到吗？凭我灵域启示啊，大王儿，我只听到一种蜜蜂似的声音在那边把我吵醒了然后我一醒来就看他们的杠，那个杠上你是一辆枪啊，那个枪掏出来了。我跟你讲，我觉得最好我们是留心提防着，赶快离开这个鬼地方，让我们都把枪解好。好，那我们离开这里。让我再去寻找一下我那可怜的儿子。上天保佑他不要被这些野兽给害了啦！哎呀，我相信他一定还在这个岛上了。好，那我们领路走吧。我要把我的工作报告给我的主人 Queen。安心的前去帮你孩子找寻吧。叮。